你何时又变回从前那般？说话虚虚晃晃，藏头去尾，不知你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，也不知道你在盘算些什么。 你放心，我不会被刘公权威胁的。知道事情原委，我才能放心。 其实，我探听到在南都城里有另一股陵园势力。待到时机成熟，我会把他们亲手交给柳梦泉。另一股陵园势力？你当陵园是什么？莫言已经查到了。 那个凌渊头目的藏身之所，随时可以一网打尽。这也是我与柳公权为盟的资本。 知我这么说，你可安心些。 趴在我背上说的话，你是不是真的都忘了？我说我不走，一直留在你身边。你说那是醉话。我说，昨日是这话，明日也是这话，骗你说不记得，是因为我懂。 是我唯一一次不怕被你识破的谎言，那也是我唯一一次心甘情愿被你骗。